分享生活，分享美好，我是新十月。今天我们来学习一款方形花片的勾法，下面我们开始吧。拿出我们需要的线，我们先勾六个锁针，在第一针里面我们勾一个引拔针，勾三个锁针，再勾一个辫子针，在这个圈里面我们勾16个长针，中间有一个辫子间隔，起立针是算为一针的，我们再勾一个辫子，一个辫子，一个长针，一个辫子，一个长针，一个辫子。按照这个规律，一共勾16针。16个长针勾完，我们最后一针勾一个锁针，在起立针的第三个辫子上，我们做一个引拔针。那第一圈我们就勾完，我们勾第二圈，第二圈先立三个锁针，钩针插入这个洞里面，中间是有一个辫子间隔的，我们就在这个一个辫子上勾三针长针的扫形针，然后中间勾三个锁针，再在下一个洞眼里，两个长针中间有一个辫子，我们戴在这里面勾一个长针的未完成针，钩针绕线勾出来，已经勾了两针，然后我们还要再勾一针。现在钩针上一共有4个线圈，我们一次性的勾出来，勾三个锁针，那我这里已经勾了15个扫形针，我们勾最后一个，勾三个辫子，在最后一针里，在这个洞眼里再勾一个，再勾三个锁针，然后我们在第一个扫形针的上面勾一个引拔针。第二圈勾完，我们勾第三圈，第三圈我们把这一针过渡到这个中间三个辫子中间，勾一个起立针，再勾一个短针，勾5个辫子针，3、4、5，下一针里下一个三个锁针上我们勾一个短针，再勾5个辫子，再勾一个短针，还是在三个锁针上面，然后下针我们到拐角处，我们勾5个长针，5个长针勾完，我们勾5个辫子针，再在同一个锁针里勾长针的这个洞眼里，我们再勾5个长针，那一个拐角我们就已经勾好，下面我们直接不用勾5个辫子针，直接在这个三个辫子上我们勾一个短针，继续勾5个辫子，一个短针，5个辫子，一个短针，
那下面我们继续勾五个长针，再勾三个辫子，勾五个辫子，再继续勾，在同一个洞眼里继续勾五个长针，下面我们直接在这个三个锁针上再勾一个短针，继续勾五个辫子，一个短针，五个辫子，一个短针，我们再继续勾长针，勾五个辫子，再勾五个长针，那这个现在我们已经勾了三个了，还差最后一个，继续勾一个短针，五个辫子，一个短针，五个辫子，一个短针，然后我们再勾最后一个，五个长针勾完，勾五个辫子，再继续勾长针，这样这个花片就已经勾完。我们把这个线稍微拉紧一些，拉长一点，然后从后面穿过来，把它引拔过来。那这个方形花片就已经全部完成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